的酒，就是他是没过去的负担，眼下也稀里糊涂，反正有点什么事欲望诱惑他呢，他就往前推一步，喝这酒也是为这个。这人谁？张无忌。打仗必喝酒，萧峰的断交酒里有着怎样的性格缺陷？宁死不戒酒。令狐冲为什么会对酒如此痴迷？因酒而误事，张无忌的三顿酒又是如何决定他的人生？金庸笔下的侠客与酒究竟有哪些微妙关系？本期老梁故事会，金庸的酒中江湖。张无忌其实呢，他挺惨，是打小呢，爹妈呢，在这个北极冰火岛生的他，而打小呢，一出生就得到宠爱，亲生爹妈不用说了，还有个瞎了眼睛的义父金毛狮王谢逊。可是后来一回到中土，很短的时间之内，爹妈在他眼前自刎，就是因为不肯透露金毛狮王谢逊的下落，结果六大派等于是逼宫在这个问题上，他俩又不想连累恩师，啊，连累张三丰，自刎了。所以张无忌实际身世挺惨，爹妈在眼前死的，可是接下来呢，张三丰因为这个问题呢，无比疼爱他，他是他师爷吗？这玩意儿隔辈亲，爷及孙，所以张三丰特别疼爱他。而他这些叔叔大爷，因为他爸爸、他母亲自刎了，所以更加疼他。所以你看起来他好像挺惨，却是在万千宠爱之下长大的。后来机缘巧合呢，练了乾坤大挪移、太极拳、九阳真经，最后当上了明教教主。换句话说，你练会了乾坤大挪移，就是当然的教主。光明左使者见过教主。参拜教主。这还不说，有权有势不说吗？那小女孩漂亮的乌泱乌泱排队的爱她，什么小昭啊，什么赵敏呢、周芷若、殷离呀、好多人都喜欢她。所以她其实是个什么呢？就是什么想得到的都得到了。所以他这人就难免有点没心没肺，带点文艺青年的那种浪漫范儿。所以他对有些事儿，对过去没负担，眼下呢他也没什么筹划，说我一定要干点什么，说我将来这个带领明教获得天下，他没那么大野心，所以后来才让朱元璋有可乘之机。所以他的一切举动和过去无关，和当下也无关，他是个跟着感觉走、琢磨未来的人。怎么琢磨？就我说跟着感觉、跟着欲望走。典型的他喝酒，他这喝酒里写张无忌就那么几回，都和赵敏有关。这赵敏呢，这既妖艳啊，又有手段。你看他头一次跟张无忌喝酒呢，是他把六大派呢给抓起来了，张无忌去救六大派的人，赵敏就刁难他，那你得跟我喝酒，怎么喝呢？喏，这酒里没毒，你可以放心喝了吧。姑娘，你有什么话就直说吧。别急，先喝三杯，有事待会儿再聊嘛，我先敬你。其实这啥，这是挑逗他的，一般人扛不住，那张无忌其实也没扛住。到后来他已经和周芷若订婚了，就第二天咱们就在大都这完婚。头天晚上张无忌出来在街上转悠，心里头不安分呐，因为明天啊，这过去有歌嘛，因为明天我将成为别人的新娘，让我最后一次想你。大家知道这歌吧，好像叫什么新语啊，90年代都臭了大街了，哪个歌厅都唱。张无忌也想这事儿，因为明天我将成为别人的新郎，也难受，想赵敏。难道是我心中对赵敏念念不忘，如此撇不开放不下？鬼使神差，他溜达就溜达到街上一个小酒馆里去。这个酒馆当初他跟赵敏在这见过，你就说这人呢，有时候啊，哪是说偶然撞上，天底下没有偶然的事儿。每当走过这间咖啡屋，忍不住慢下了脚步。你我曾经相遇在这里，揭开了相约的会唱的。这我们那时候正谈恋爱，一听这歌晕了，不行了，是吧？所以这张无忌呢，顺顺利利就溜到这儿了。他到这儿，赵敏也到这儿了。说白，俩人同时都要纪念过去的爱情。看着好像在这里纪念一把，要把爱情埋葬，其实时刻准备着一场意外的邂逅。咱有不少人琢磨这事，哎呀，很悲惨呐、咱俩就不在了。其实一旦有机会，还会愿意往一块凑合。俩人在酒馆见着了，一见着这俩人，你想，这干柴烈火似的，这通喝呀，这直接为第二天他跟周芷若拜堂，
赵敏这时候大闹婚堂。我赵无忌是一个村野匹夫，不配，不配。赵姑娘，请回。手里拿着谢逊的头发，张无忌一看，你这我一副命攥你手里，我得跑。表面是为自己干爹怎么着，其实是真追赵敏去了，就打这幌子呢。赵敏，你还是来了。为了你，我当着天下英雄，弃指若而不顾，你还想怎么样？所以张无忌处处被动，得别人催。他被动，别人靠什么呀？靠欲望来勾引他，让他跟着感觉走。就他喝着酒，喝的是明天的酒，他不考虑当下，更没有过去的负担。